台面、冰箱全擦拭，开店前动员大清洁，八方云集。北投公馆店爆出疑似食物中毒，一家六个人买了锅贴跟玉米浓汤，有人只喝汤，有人只吃锅贴，也有人只有吃辣味的。但三个人晚上七点半吃，一个小时后出现恶心、呕吐、腹泻，还有一人晚上十一点吃也不舒服，四人急诊后疑似食物中毒。四月七号当天呢，大概有约160个人有用餐，用这个餐。到目前为止，我们总部跟门店也还没有接受到其他的消费者有身体感受到不适。是不是食物中毒？北市也抽验工作人员手部检体、锅贴盘、锅贴馅料棒等三件环境检体要厘清。至于周初的缺失，包含冷冻库层架不洁，还有温度过高跟墙面剥落。十一号后如果复查未过，将依法开罚6万到2亿元。而八方云集强调都改正，只是这分店似乎也非第一次食物把关出问题。谷歌评论中就有民众说，在汤中吃到菜瓜布丝或者是锅贴，煎到焦黑。东西都丢的，不常，就主要东西很油而已吧。看一下他们的环境啊，什么之类的。除了被抱怨锅贴黏、皮发白，又有人说服务很恶劣，酱料区有酸臭，吃一口吐出来。但是否锅贴浓汤酿货，还有待后续厘清。